那我非常非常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，然后大家也可以祝福我。我拿着结婚书约放在资料夹里面，然后就拿进去给他签。他就说啊，来来来来来，他就拿着他的水杯，然后就在那边办公室一直走来走去，也不知道他在忙什么，反正他就是一直走来走去。那我就是一如以往的淡定的站在他面前，跟他讲说，主席，我希望你帮我签一个东西。他就说要签什么，然后就坐下来，然后就把结婚书约这样摊开来放在他桌上之后，他就说他看了一眼，他就说哦，好啦，好啦，坐下来之后就开始签，然后签完之后他就跟我说，他就问我们说啊，另外一个要找谁签？我们就说哦，我们要找王世坚王委员签。他就说哈，真的假的？你们办得到吗？我就说拜托，相信我们，我们一定办得到。然后呢，他就说好啦好啦好啦。哦对，还有很多朋友问说我为什么会这么突然的结婚，是不是双喜临门？没有，真的没有，大家不用再问这个问题，真的没有。应该说已经拖了两年多了。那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其实早在疫情之前就已经有这个共识。这两年的疫情，再加上前几年的选举，其实确实让我自己思考了很多。那因为生活非常非常忙碌，然后也都一直投入在政治工作上面，所以其实没有太多时间去思考自己的事情，然后也没有太多时间去思考我的生活应该长什么样子。但是对我而言，对于另一半，或是对于很尽量希望把动算就是照顾得好，这也是我自己对自己的目标。当然我觉得我不能算是一个很好顾家的老婆，但是我觉得至少跟这个两个人的相处是舒服的，那对方也很能理解我的工作，那毕竟因为他自己也在这个行业里面有所磨练有所历练，所以他其实也非常了解我的工作模式跟工作形态。所以或许在看直播的你们，有不少的人曾经在我跑活动的现场看过他，也陪着我一起在跑活动。那他自己休假的时间，其实大部分的时间也都是帮我开车啊，或者是在我跑活动啊等等的。那我觉得能在政治这么复杂的工作环境里面去找到这样子的一个人，其实对我而言，我觉得非常非常不容易，所以才做了这个决定。那我非常非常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，然后大家也可以祝福我。然后哦，柯P签名的时候知道另外一个人是王世坚吗？这个其实在他签名的当下呢，这个气氛很好笑，就是我拿着结婚书约放在资料夹里面，然后就拿进去给他签。他就说啊，来来来来来，他就拿着他的水杯，然后就在那边办公室一直走来走去，也不知道他在忙什么，反正他就是一直走来走去。那我就是一如以往的淡定的站在他面前，跟他讲说，主席，我希望你帮我签一个东西。他就说要签什么，然后就坐下来，然后就把结婚书约这样摊开来放在他桌上之后，他就说他看了一眼，他就说哦，好啦，好啦，坐下来之后就开始签，然后签完之后他就跟我说，他就问我们说，啊，另外一个要找谁签？我们就说，哦，我们要找王世坚王委员签。他说，哈，真的假的？你们办得到吗？我就说，拜托，相信我们，我们一定办得到。然后呢，他就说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这个年头吼，年轻人愿意结婚，我们要跟他说谢谢。但是呢，因为就是这个主席呢，他个人就是，有时候就是他的关心或者他的温暖或者他的提醒呢，永远都是这么的直接跟这么的，就是很直男，所以你有时候听完之后，你就会觉得你到底在讲什么这样。你们不要一直在那边早生贵子，实在是很可怕。才刚结婚，不要催生小孩。对 ，Ken 大叔，我相信你一定非常非常的有感触，对不对？哦，对。还有很多朋友问说我为什么会这么突然的结婚，是不是双喜临门？没有，真的没有，大家不用再问这个问题，真的没有。